壳白檀是寒咳，壳黄檀是热咳，干壳无檀是燥咳。调理记好3个简单的小方法。壳白檀是寒咳，如果你还伴有鼻塞、流清鼻涕的情况，可以用紫苏叶3克、生姜2片煮水，能够驱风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壳黄檀是热咳，准备桑叶3克、菊花3克、桔梗3克煮水喝，能清热润肺、化解痰咳。干咳无痰是燥咳，总是感觉嗓子干痒，可以用百合10克、雪梨半个煮水喝，能够润燥止咳。